个就是老板。哇，下面好多鱼哦！好，我们在准备出港之前呢，我们都会迷一下底，因为怕有进港的船。哦，再确保，虽然说已经确定说不会有，一直到那边全部都是薄板的地，一直到看到那个山也都是薄板的地。哦，这个薄板在这个